怎样啊？我觉得你要来找我之前，你先这个地方压个3分钟，你再进来，不然我觉得我会有生命的危险。好了，你先出去。你就是把手放上来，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呢会对应到脏器，是我们的呼吸道。你可以压着这个点，然后就绕圈，你就慢慢绕到你觉得你喉咙比较舒服，不会想要一直咳嗽的时候，你再进来。